1925年10月10日，紫禁城敞开了禁闭的大门，从此他神秘而高冷的面纱被逐渐掀开。2015年，故宫博物院建院90周年。2015年，文化大观园开播10周年。10月，王鲁湘携手4位嘉宾登上紫禁城午门城墙。这些问题，我想放到现在肯定舍不得处理。4500件明清家具，现在在30多个库房，可能20-30年装放进去，最高的落了11层。和2代掌门人一起探寻故宫的绝世珍宝，如何将紫禁城交给下一个600年？你说你是最强大，那钢怎么被刻了字？你没发现啊？世界知名博物馆馆长如何解读故宫？Some of the paintings from the collection were brought out for us to see, and I remember it vividly, even till this day. 博物馆藏品如何保护？特别是纸本的那些东西的收藏，这个是我们最要注意的地方。一起探秘古老紫禁城讲不完的传奇，一个关于古老故宫的秘密，一个关于年轻故宫的秘密。古老的故宫，年轻的故宫，下集文化大观园正在播出。2015年10月12日，周一，故宫闭馆日，文化大观园与凤凰网文化频道携手故宫博物院登上午门城墙，并邀请了故宫博物院现任院长单霁翔、前任院长郑新淼和香港艺术馆总馆长谭梅尔、英国国立维多利亚和阿尔伯特博物馆副馆长马克勒，一起探寻一个皇家宫殿与博物馆的前世今生。到故宫看什么？当然还得看宫中的宝。博物馆、博物院，你还是以物为主。2014年，北京故宫博物院向外界亮家底儿。故宫馆藏品数量为180多万件。这件是康熙皇帝穿的一件那个朝服。这里保存着明清2代皇室的生活用品。这里网罗了皇室家族的珍贵收藏。传世品当中没有一件。这是一个人穷尽一生都看不完的宝藏。这里有着讲不完的传奇故事。清宫的太监可恶，清末的时候要把它偷出去。让我们尽情地在紫禁城里看国宝。过去一直有一种说法，说是大陆的故宫有宫无宝，台北的故宫有宝无宫。那么这句话符不符合事实？我们想最有发言权的一个人就是今天我们在座的郑新淼先生。郑新淼先生接任这个故宫博物院院长以后，做的一个最重要的工作，除了我们前面所说的故宫的建筑的大修以外，就是清家底儿。我们要请郑院长来跟我们说一说。我们清理故宫的文物是从2004年到2010年花了7年的时间。搞这项工作，其实故宫当时我来的时候都要公布是94万件文物。这94万件文物，另外有10万多文物资料。故宫博物院有一些东西，因为它的特殊的原因，你比如说有的重复品很多的，你像八旗的盔甲，这是过去你想皇帝检阅的八旗的盔甲，我们有完整的都有的。我们大家看八一厂的拍的那个60年代的清宫戏，八旗那穿的那些，那不是道具，那是真正故宫的服装。其实故宫博物院从成立的那天起就一直在对文物进行着清点，这当中自然也清点出了不少非文物。在当年，他们最终都被如何安放？到了郑新淼手中，故宫博物院对待这些非文物的处理上又有了怎样的转变？他有很多不是文物的，我们认为过去前人做的也都对的，他就叫非文物。你比如说当年我们54年清理这个皮货皮件，当时有多少大家能采来不能采来？10万件，这10万件貂皮就1万件。沈从文先生当时是皮毛组的组长，我就看这个
沈从文先生写的报告，说能不能把这一万件貂皮留下来，以后说是不留。所以我们这次文物清理有一个指导思想，就是对文物重新的认识。我们故宫的东西没有多余的，关键就是你认识到它是文物不是。你比如说戏衣，我们知道这个戏服啊，它有头上戴的，脚下穿的，这是一个完整的。但因为它那清宫的戏装，它是一个实用的东西，这个脚啊靴子它是演员穿过的，他那臭烘烘的，像几百年那个臭烘烘的一股味道，所以把这个有888件，把它没有当文物，把戏衣当文物，他靴子和盔头，头上戴的这些，不，我们说呢，这合起来这才完整的行头，行头是吧？对对，你没有了，你就是你这保管着为了干什么？如果我研究，今天我戏曲研究所，我要研究完整的戏衣道具，我没有这靴子和头盔就不行。哪怕带着脚臭也留着。是的，所以我把这个问题解决了。故宫的这次文物清点，一方面是为了作为博物馆更好地为公众服务，另一方面作为民族的文化遗产，公布数目也更有利于民众的监督。然而虽然现在故宫的文物已经清点清楚，但是面对这些文物的未来，单霁翔的任务也并不轻松。今天这些文物藏品它的清理出来以后有两大任务，一个呢就是要通过科技保护来使它呢能够保持健康的状态，第二个就得到更多的一个展示。那么在文物修复的方面呢，其实对于中国传统的这些文物，书画呀、玉器啊、瓷器这些，那么有着丰富的经验。刚才这个郑院长谈到文物清理得出的很多数字，应该说都是天文数字。比如我们今天展出的绘画，有我们一共有53000幅绘画，75000件书法，28000件碑帖，加起来这三项就156000件，全世界无与伦比的纸质文物最多的收藏，有16万件青铜器，其中1790件是带先秦铭文的青铜器，也世界上收藏最多的，有11000件金银器，19000件漆器，6600件珐琅器，都是传世的艺术品。有32000件玉石器，能把中华5000年文明甚至上溯8000能够串起来。比如文房四宝就有68000件，比如服饰最不可思议的，我就想故宫怎么会有那么多服饰啊？后来织绣，后来查阅档案，在江苏的江陵、苏州、浙江的杭州，当时3个制造局最多的收7000人给皇宫做这个东西，所以今天我们的库房里保管的18万件织绣，还有呢大量的，比如刚才说的家具啊、地毯呐、这些，光帝王的玺印就是5060枚，大量的文物修复的工作亟待完成，所以我们正在西河堰建一个13000平米的文物修复中心，我们即将建设的故宫博物院的北院区，很大面积25000平米面积用于文物的科技保护和修复，这样能使更多的文物得到呢可持续的一个利用。谈到利用呢，就是更多的文物呢，它其实处于经常的管理中，它可能是更健康的。所以我们一方面举办更多的展览，另一方面呢，我们也开始思考一些库房能不能打开，作为仓储式的陈列。所以明年我们尝试能够把4500件明清家具，现在在30多个库房，可能20-30年装放进去，最高的落了11层。我们建立起一个能有4500件明清家具的一个巨大的一个仓储式的库房。就是用我们最大的一个古代的仓库叫南大库，这个给它展示出来。总之呢，更多的文物需要呢人们眼见为实嘛，需要人们真正能够看到，能够欣赏到，能够用于融入今天人们的文化生活中，另一方面它可能得到更好的保护。
四位博物馆掌门人齐聚紫禁城。60年代的清宫戏八旗那穿的那些，那不是道具，那是真正故宫的服装。你说你是最强大，那钢怎么被刻了字？你没发现啊？珍宝、安保一一解答。古老的故宫，年轻的故宫，下集《文化大观园》正在播出。走。